就是我跟我老公吧，到今年呢是这个结婚第4年了，然后呢，孩子呢是3岁多。嗯，我们两个怎么说呢？就是当初我们结婚的时候，因为我俩其实都到了那个大龄剩男剩女的那个年龄了，其实就是冲着这个适合而就是选择的彼此。当时也是一个朋友介绍的，所以我俩当初呢，就是从认识，然后到这个筹备婚礼结，前前后后一共大概就8个月的时间。哦，然后我们两个呢，分别都是我今年36，他39。我们两个怎么说，都是在公司，我是在一家传媒上班，他呢是在一家那个商超供应链。我们两个都是属于那种比较注重这种就是工作和事业这块儿的。然后结了婚以后8个月呢，相处的结了婚以后，就是前面可能就了解的也不是很深入，然后就是头1年的时候，就是结了婚以后才开始磨合。那个时候吧还好，就是也没有体现出，就正常的，反正两个人就相互就和那种普通情侣一样相处。然后问题就是从这个要了宝宝以后，我就发现我俩就是断断续续的就开始出现了一些问题。就是现在的这个问题呢，我们两个是这个就是有了宝宝以后，因为白天我们要上班嘛，所以白天的时候这个孩子就是姥姥和奶奶家135、246的看，然后就是晚上的话，我妈就说这个孩子呢，你白天你再辛苦，你晚上也要自己兼职带。我说是。后来这不就晚上我就自己带这个孩子吗？通过带孩子以后哈，就是我老公呢，他就是这个加班回来有2个不太好的这个习惯，就是一个是他一回来吧，反正就是比如说他在外边比如说应酬完什么的，回来以后呢，有的时候不洗漱直接就睡觉。第二个呢，就是这个打呼噜就很厉害。因为我家宝宝呢是这个就是睡觉，特别轻，特别轻，就是我好不容易哄着睡着了以后呢，他就会醒。然后呢，我就觉得就搞得我也没有办法一晚上睡这个整晚觉。后来呢，我俩就商量，我就说那要不你就先去次卧去睡吧，我俩就分开房睡了。后来分了房以后呢，就是我半夜自己带孩子，就是我自己带孩子。后来我俩的问题，米粒就是从这个分房睡以后，就慢慢的好像就是我俩之间那个相处就不太融洽了。第一个是因为我白天就是这个工作什么也挺忙的，确实是晚上带孩子，就是比如说孩子睡着了，我要是自然能睡肯定好，我要是睡不着的话吧，就是我就有的时候就是也想自己可能刷个剧呀，或者是看个什么手机什么的。然后后边呢，就是我老公过来找我吧，就是我们两个就是在这个爱情实质这块儿就不太好了。就是好像我也是特别累，也没有那个感觉和心情。然后呢，就是反正这方面就不是很和谐。后边慢慢的，我们两个好像就成了那种流水线的那种夫妻了。就是白天反正就是各忙各的，晚上下班的时候基本卡着点儿，一到了那个大概左右6点28分左右，反正电话就打过来，就是那个去你家还是回我家，孩子去接孩子哪儿吃饭啊什么的，反正也超不过20个字儿。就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吧，你知道吧？那当时呢，因为我老公他那个就是这个事业呢，一直是这个就是去年的时候是他事业最上升的一个时期，就是去年年底的时候，他前前后后大概1年下来，就是我们两个刚结婚那会儿的时候，他1年的收入差不多也就是25、26个。然后像去年25年的时候呢，就是去年年底他一下子大概翻了好多倍，就是大概抛了分红奖励乱七八糟下来，可能也有个62、63个吧。他1年下来，他每个月就是我们家有一张那个储蓄卡，就是每个月他的那个就是钱是固定往那个卡上去打的，大概3万8、4万块钱，所以我也没有意识到他有什么问题。就是后边的时候，就是因为大家都说这个男人肯定把钱放到那儿，人就应该心在那儿，所以我也不觉得他会有什么问题。但是就是我们两个，我刚才跟您说，就是我们两个确实好像是分房睡以后，反正就是感情就是别扭，也不知道是怎么说，就是好像是没什么话说，就是家里的一些日常。然后的话，去年的这个8月底的时候，快9月份的时候，然后的话就是我就发现了我老公在外面就是有一些情况，而且也不是我发现的，是人家自己就找上门来的。
就哦，是当时，对找上门来，谁呀？那对，是女的女的，对，啊？他来找谁呀？找你还是找他？找他找找他，他干嘛？就是说是打电话联系不上他了。然后的话，那个，所以就上门找了，因为我们家其实平常客人来的也很少，然后一般都是快递嘛，我就不以为，我一开门，我一看这女的，我不认识，陌生的面孔，我说你谁呀？然后呢，我反正看着打扮的吧，就是那种跟我肯定不是一种类型，嗯就是那种怎么说呢，挺 sexy 那种的吧，，sexy。嗯哦对，嗯，sexy，好，sexy，sexy 嗯，对。woman 啊。然后嘞，对，就那种，他就嗯问我说是那个，他就问我说那个乔凡在不在家？我说你谁呀？人家就特别理直气壮，因为说实话，我也是受过教育的，我讲话这些也是，咱也不会说是那个。我说你谁呀？他就说我不跟你说，他就说他在吗？然后我老公在啊，我就叫他，我说你看找你的，然后他一出来。他一出来啊，我跟你讲，他就什么了，他就把我赶快的把我推的那个书房，他就说你等会儿，你等会儿，你听我说，我处理一下，然后我再跟你讲怎么回事儿。没事儿，他就你说啊。把我塞，然后呢？嗯，然后我说他是谁呀？他就说意思就是不要让外边邻居听见是怎么回事儿的，你知道嗯吧？把门嗯关了，然嗯，后我就听见他到那个客厅跟那个女的啊，他就大概让那女的进来了。进来了，在我们家哦，他让你客厅，上书房里去，他俩在客厅嗯，里聊。哦。他俩聊啥？你能听见不？嗯，大概就是说你怎么找上来了？然后女的就问他你为什么不接电话？嗯，然后呢，那个我老公就说是这不都告给你什么意思了吗？大概就是这些意思。然后那女的就说，反正就是说是那我只能来这儿找你了，好像非常理直气壮。啊，那你老公怎么说？然后他就说是意思什么该说就说了，意思就是你不要闹了，不要在这儿说了，反正大概就这些意思。后面大概他们两个聊了有个20多分钟，然后门啪一响，这女的走了。然后后哦，就这么来我老轻而易举让他公进来以后，走了。然后呢？我当时也可憋气了，就是我当时也可憋气了，但是我不是，我平常吧不是那种特别会吵的那种人。啊，后来的话，他就进来，他进来以后呢，他就跟我说，米驴，他就说那个，我说这谁呀？我因为你看哈，米驴，我想问你个问题，就是因为我第一次碰到这种事情，我觉得你但凡人家能找上门来，这是不是就意味着？可能他们的这种相处已经不是说是简简单单1、2个月，或者是比较肤浅的这种了。应该是吧？就是不好我自己说呀，想的是，嗯嗯。不好说呀。后来嗯我说他，因为他上来的时候，因为那个女的就是很理直气壮，嗯后来呢，关键是我没有想到的是，我没有想到我老公这人就，人家直接就跟我摊牌，人家就说那个，就说那个我跟你承认，就是说上头了，我确实犯错了，做商超供应链，这是他们的业务方业务端，一来二往的，然后他们经常打交道工作，然后的话就是说经常打交道，然后就后来我就说我这是你的理由呀，然后他就跟我讲，他就埋怨我啊，他就说是意思是，从那个生了宝宝以后，然后就说是分床睡，意思是我并没有考虑过他的什么感受，啊。也没有什么想过他的一些这种，就是他和我之间就是埋怨我，他觉得我也有问题啊，反正什么就责意思啊？他的任好像意思就是说我走到今天是你的问题造成的，他是这个意思吗？他也不是，他就是说意思我俩感情出现问题，一部分也有我的原因。嗯，啊，然后我就问他，我说那你是什么意思？那这就是你就可以出去这样子有情况找吗？然后他就跟我说，他说你看你已经看到了，他现在是意识到他肯定还是想守护家庭，所以说他就不意思不理这个女的了，但是这个女的意思就是对他纠缠不休的。他说你今天也看到我的态度了，然后呢，因为我们两个确实是本来结婚都晚嘛，然后也是这个都是独生子女，而且我说实话，就是我俩都是这个怎么说呢，在公司吧，就是都是这种，就是也是有一点儿这种管理，就是因为都是做管理岗的嘛，也是比较顾及面子的人。他就说那个咱这事儿能不能翻篇儿？意思就是说，也不要让父母知道，不要让双方老人知道，对吧？宝宝还小，意思他知道错了，然后他意思是说让我复盘一下，就是说是让我以后也改变改变跟他的相处方式。嗯，那你怎么说？嗯，我想问一下您，就是说是如果说
我其实当时有点懵，因为说实话，我肯定就是这个就是发现这个情况，我心里是肯定接受不了，但是我从心里面我又觉得，我老公因为他一年的收入，包括我俩的家境各方面，其他方面，说实话其实是挺吻合的。后来我就想着，我就跟我这些姐妹们就聊天嘛，她们就安慰我说，意思就睁只眼闭只眼婚姻，你就是反正你看他挣这么多。然后我就说是那我不行，就再看看，再观察观察，看看他接下来是一个什么样的反应。后来的话，这不是我俩就就是我，反正我就其实心里是憋屈的，但是我又是觉得，那我就也调整调整。但是当我再和他就是相处接触的时候，我发现我俩依然有问题，就是我很排斥他。这个问题没法解决，这个就是你自己的心理问题。那你想问我什么呀？我想问你的是，就是但是我也有意的在改变，但是我其实觉得我们两个就好像还是，怎么说，就是没有办法走近。然后，但是我就想着，就先这的吧，往后再观察观察，看看他。后来是怎么呢？就是到了那个去年的那个11月份的时候，大概其实这个事儿从那个女的来我们家，大概过得有一个半月吧，2个月以后，后来就是我老公一个特别好的哥们儿，他就给我打了个电话，他说那个贝佳，你有个啥事儿，你出来我跟你聊一下。我说啥事儿呀？后来因为我们之前谈恋爱的时候就经常在一起什么吃饭啊、K 歌啊什么都挺熟的，他就把我叫出去了。叫出以后呢，他就给我看了一个那个照片。他就给我看了一个照片，他就说那个你知道不知道卖关子什么照片？就还是我老公就是说跟他们一起出去，就是出去吃饭嘛，出去吃饭，然后的话他带的一个女的就是这张照片。是那个女的吗？上你家的那个女的吗？我一看是。他哥们儿这什么意思？他就告诉我，他就说是那个，你知道不知道这个事儿呢？他为什么要告诉你呢？这人什么居心啊？他就说是那个，因为他们朋友们其实都看不下去了嘛，因为他带他吃喝玩很频繁。那他想干什么？你想问我什么？我现在没抓住重点。你要来干嘛？你来干嘛的？我今天想问你的问题就是说是因为后边的话，就是我老公从那个8月15，就是不是8月15，就是那个15的那天，元宵节那天，我们家这边请客吃饭。后来就是这个姨姨舅舅们，就是这个问我俩一些这个，就是这个一些这个一年当中一些事儿嘛。谁问你？就是15的那天，我家里面这面，我妈妈这面不是请客吃饭嘛，就姨姨舅舅们都来。然后呢，就问我俩一些这个，就是说一些日常的事儿。然后我跟我老公就回答的牛头不对马尾的，反正就是因为我俩说的就是你想问我什么呀？你先说问题吧。我想问你的问题是这样，就是我没有想到他后面是带着我明的去见了一下外边的这个女的，然后呢，他带着你那个女的去见了你们家亲戚？不是，他带着我就吃完饭出来以后，我俩当时就是那个状态氛围特别不好，然后我就说你把我放路上，我先回家吧。他说不用，我带你去见个人儿。我说去哪儿呀？见谁呀？路上我别说过程。就见了一下这个，就是这个女的。见女的干什么呀？谢谢天意。开车到了一个那个小区门口。见她干嘛？他下去以后就跟那个女的，就是我在车内，我没有下车。他下楼，就是他下车了以后跟那个女的大概说了几句话，然后他就来车上了。我说你啥意思？你带我过来？他说你看到了吧？他说我其实是就告诉他我今天带的我老婆过来了，我是肯定不会跟他在一起。他现在就是意思说他现在意思还是在纠缠他，但是我肯定是回归家庭。你想问我什么？今天我今天想问你的问题就是说是因为我当时在车上已经录的音，他是明的跟我讲了他在外面说有这个情况，所以我想问问，就是说我录的这个音，假如我要跟他离的话，这个是不是可以？可以，算成就是说，这就证明他有过错了。对，我就想问一下，他有过错了，他承认了。对呀，对，就是这个录音是算的是吧？算的呀，算的，他有过错了。还有就是他在这个，就是因为他不是之前我说他每个月给家里那个就是正常的是大概就是每个月卡上是3.8万4万块钱，但是就近期有2个月的时候，我发现就是这个卡上打的这个钱都少了，所以少了你不找他呢？我没有明的问他，为什么不问他呀？因为其实我本来他就有人了，他又少了，你不问他？
因为我没有想好，就是说是这个，就是说确实就是要离，因为不离也得问他，他，就是因为你不想跟他离，收入少了，你不得问他吗？你不想跟他离，他不是你男人吗？你男人收入少了，他又有人了，你不问他吗？在关键时刻，你更应该抓紧他的财务啊，这不是这个逻辑吗？你是怎么当的管理啊？因为他有人了，你想跟他过下去，你现在没有离的决心，你是不是应该抓住这个财务财政？不是这意思吗？啊，他正好有了人，人家找上门来了，你还他少了你也不问他，那你自己不争取，那我们说什么？其实我有问过一些他，但是他不承认，他说他自己拿上这些钱去做一些其他的业务，然后的话就是有些流动资金他自己得掌握。那你不是问他了吗？这不是，你又说没问他。但是我觉得他跟我说的不是实话呀。不是实话也问他了呀，你去你去追究他呀，你怎么去，你干了什么业务，我要看你的转账凭证。这样说呀，对呀，你不要一揪到底吗？是不是啊？他说啥是啥吗？好，你上哪支付了？你干了什么业务？你怎么转的账？现在任何人做业务都是通过转账，我不管是小微小宝还是小银是吧？小网小银的都是这样子啊。对吧？明白了，行那我就下来按照这个我去。按照什么呀？按照就是我去看一下他说的这个深挖一下他这个就是用在哪些途径上面了。好，你的第二个问题有吗？有啊，就是说如果他这些是在外面有情况，就是说给那个外边花的，那这个属于夫妻共同财产，那这个如果我要离的话，是不是可以就正常手续就是问他给外边花的这个可以要回来？要回来你要有证据啊，你要有转账凭证，你要知道对方的人是谁啊。你看你是先离婚还是先主张这点钱？你一看，我跟你说实话，他就没花太多钱，你知道吧？你这老公就没花太多钱。如果钱给的到位，那女的不会来的，晓得吧？他有可能就是没花那么多钱，你明白吧？你就没看明白什么意思？如果钱足够到位，那女的不会找上来的。他都那什么了，人家付出了，他都没给太多，明白了吧？你说的这个他那个钱这不是那样花的，一般是恋爱前期会花钱嘞，后期到分手嘞，那不会花钱的嘞。你都没看明白的嘞，我怎么知道的嘞？我熟我熟没花太多。那你找上门，你这为什么人家给你老公很高的期待，觉得他收入也很好，什么什么也很好，你老公前期跟他好的时候肯定就给他了一个很大的期待，最后他没达到期待，他基本上没花什么，他找上门来了这样子的，就这样子的嘞你还没看明白？真是这个话如果足够到位，那女的不会敢找上门来，明白吧？那女的破釜沉舟才会找上门来没赚到什么便宜。今天对，他有跟我说，他说是他意思是在他身上想图爱不图钱儿，然后他说他给不了。你呀就是个糊涂。你快，还有什么问题？快点吧，你快点，什么问题？快。还有就是说，他现在不是年薪比我高吗？他一年下来60多个，我20来个，就所以，但是我们那个家里的就是车子和房子，基本不是都是那个婚后买的吗？共同财产分。对，如果离的话，我说这个是一人一半，然后基于他的过错，你多分一点就这样。那假如说是这个，还有就是孩子要跟我的话，他能出多少的抚养费呢？就按他你往高里要呗，你想让他出多少？我不知道这个是按照他收入。你想要多少？我先问你想要多少？那我肯定是正常的话，他肯定我没有想到我要多少，他肯定是。你为什么不想你要多少？你想要多少啊？他现在一个月的话，他现在一年下来的话，去年是60多个嘛，所以我想的一个月的话，他还没有3万吗？你想要几万？3万。想要3万抚养费啊？怎么可能呢？抚养费哪有3万的？我知道是没有。那人家凭啥跟你离婚啊？那离了婚钱都给你，跟你离啥呀？问你就没边儿了
抚养费啊，如果他收入高的话，五六千块钱就是比较高的抚养费了，对吧？3万块钱抚养费，人家离了婚还给你打工，你这什么脑回路嘛，对不对啊？那人家婚离干什么？人家跟你离了婚，人家找别人啊，人家再成家再生孩子啊，人还有另外一个家庭呢，人凭什么给前妻打工啊？这个逻辑啊，对不对啊？是不是啊？你舍不得他这个年薪60多，是不是啊？那你又舍不得，你还不想，那人家还有新的家庭要成，他还可以找别人去结婚的。但是他其实现在跟我聊，他也并不是特别的想离。那他肯定不想离啊，为什么呢？你没有过错呀，你很好，是他有过错，他凭啥想离啊？他不想离的这个逻辑是对的呀，是他犯错了，他凭啥想离啊？他都不愿意去花，对呀，他不想啊，当然不想啦。对于我来讲，纠结的是，就是我现在继续跟他在一起过，我们两个这个感情确实是，哎，你要不喜欢他，你就放过，就是彼此成全，就是你不想，就是你想在这个婚姻中既有物质又有爱情，就什么都想有。如果你自己自身的实力足够的话，你可以在自己幸福的路上不断的去寻觅，没有人阻碍你的幸福。但是就是你既想又想，就是没有十全十美的婚姻，你说我宁缺毋滥，那你就放过他，让他去找他认为合适的。你也别这个这么受为难。但是你说啊，我只想要你的1个月3万啊，他挣60多万，你一年想拿30多万，你这个不可能的。你们俩一旦离婚了，你们就没什么关系了。他只有一个义务，就是支付孩子的抚养费，他对你没有任何义务了。只要他是前夫之后，你把这个事情想清楚，别啊，人不想要又舍不得他的收入，你这样就很麻烦。对，你要能明白你自己想要什么，对吧？对不对？你老是这样子拒他于千里之外，你也不给他陪伴，你也觉得我们的爱就很将就，那你就别，那何必呢？啊，你自己1年20万也够花，对吧？你何必呢？但是我说一句实话哈，就是因为就是我矛盾的点是也想过，如果就是在一起过，反正我肯定是纠结，就是刚才你说，但是如果分了，其实如果我要再找一个像他，实话啊，就是他现在年收入这么高的，其实我觉得也就是说不一定啊。对啊，物质重要还是爱情重要？你来选啊。对你来说是哪个重要啊？你来选吧，哪个重要啊？你说我什么都想要，我也想要呢。我也想要爱情和物质都想要，这是每一个女人都想，这榜一都是女人，是吧？都是女人都想要，还不只是你呢，哪个最重要啊？在你生命中哪个最重要啊？没有考虑好，就是我在没有考虑好，就好好考虑一下，哪个最重要？对吧？行吧。能不能看在物质的方面啊，忍一下，或者说我实在忍不了，那你就放弃他，就别心疼他的物质了。谁不贪？都贪，不是他贪，他说出了所有女性的心声，是不是？包括我的心声，对吧？那人性就是这样子的嘛，既想要又想要还想要，你不想要吗？都想要啊，不用不承认，都想要，对。哎，你们俩这个相处方式，你自己就不很强求、很勉强，那何必呢？人家就不舒服了。他不难找啊，他不舍得给人，对他也能找，对，行吧，行吧，那怎么着？离还是不离啊？要不然你再下去纠结一下。你可以提，那你就说吧，什么样的情况下你可以原谅他？你自己想一下。我怎么让自己就是能原谅他？但是原谅的前提是你要跟人家就是吧，你长期这样就嫌弃他这个事儿，是你嫌弃他没办法。关键他有一个问题是他打呼噜啊。对啊，是啊。你去治治吧，你找地方治治。他跟人们那个刷抖音的时候，那个视频上说这人打呼噜是哪个地方有问题啊？带他去治一下嘛。
但是现在不是说简单糊弄的问题，现在就是说是他现在在外面有过情况，我就想问你膈应是吧？再找一个也是不是一手的，他不是，你今年36吧，他39吧，再找一个也不是原装的，也是那个，你懂吗？就这意思吗？你懂吗？不是原装的，都不是原装的呀，你懂我意思吗？就是，我懂你的意思。对啊，你看看你这心理问题多少钱能克服？他是不是啊？他只是知道和不知道嘛，对吧？是吧？对，但是可能是不是？我想问一下，大多数女性就是说，如果你不知道的话也好，就是你不知道，那快算了吧，你就快离了，你快放弃了，或者你去找吧。你不行算了吧，你这个心理问题很难那个什么，很难克服啊！你快别别扭了，你们俩早晚那个什么，真的，就你太在意了，就是说做不到不在意，那你要是做不到不在意，你就放弃。我相信你今年是36岁，你站在66岁的你看36岁的你，如果你现在66岁，你再回顾36岁的你把自己抽离出来。我现在66岁，我看见坐在我那儿36岁的我，你会想跟他说什么话？你把这个话考虑一下啊。这话很高级哈，我也是刚学会的啊，现学现卖。这话很高级，就你把你自己啊，你站在66岁的你看现在的你，你想对你现在的你说点什么啊？你好好考虑一下，好不好？你现在比较单纯啊，好不好？